大家好，我是一名远嫁的80后二胎宝妈，嫁到上海也有10几年了。10几年前，我是从湖北农村嫁到上海这边。远嫁的话，就是有一个难题呀，每年不知道过年回哪家。今年呢，我是准备回我湖北农村老妈家，因为去年是在婆婆这边过的。基本上我跟我老公都是1年隔1年，就是今年在婆婆家，明年就回我妈他们家。大家都是在哪里过年呢？你们是喜欢在婆婆家还是在自己娘家过年呢？今天烧个泥鳅豆腐汤，先把泥鳅给煎的两面通黄，煎成这种就差不多了，先给它盛出来备用。底油里面加2片生姜，炒出香味儿，倒入西红柿，再继续翻炒。冬天的西红柿啊，不容易炒化掉，可能不是应季的蔬菜，所以就这样了，多给它翻炒一下吧。炒得差不多了，开始加水，水煮开后开始加调料，先加入鲜酱油，再加点蚝油，最后再加入鸡精和盐，让它再煮一会儿入味儿。煮个一会儿，然后加入豆腐。我用的是老豆腐啊，因为我们家我喜欢吃老豆腐，我女儿也可以，她老豆腐那个嫩豆腐都可以，但是我老公他不吃豆腐，所以对他没有影响。煮个5分钟左右，加入之前煎好的泥鳅，再煮个5分钟。出锅前撒一把葱花就可以了，一道营养又好吃的泥鳅豆腐汤就做好了。这是我们昨天晚上的剩菜，排骨炖土豆。因为我老公饭量比较小，所以剩了这么多。我基本上对这个菜不是很感冒，但是呢，我老公还可以，他还算比较喜欢吃，所以这个还是留给他吃吧，给他再热一热。好了，这就是我们今天晚上的晚饭，一个泥鳅豆腐汤，然后炒了一个我老公喜欢吃的花生米，然后还有昨天的剩菜，我怕我老公吃的不够好，我又给他煎了2颗荷包蛋。我们又要开饭了。今天果果第1天期末考试，但是不碰巧的是，今天他有点发烧，有点咳嗽，身体不是特别好，所以另外今天给他煮一个面，我让我老公先吃饭，我再单独给我女儿下一个面。我女儿喜欢吃这种宽宽的面，这个应该是随我了。像上海人的话，可能比较吃细面吃得多。面煮好了，把面捞出来，放在冷水里面过凉，然后给它浇上刚出锅的泥鳅豆腐汤，这样拌起来很好吃。我要吃。因为我吃下来剩一点给你吃。不要。剩不下。不要。不要。不要。他这有什么好拍？给大家表演。嘴巴稍微下来就咬断啊。这个玉米。对。不可还有一个拿那个，这里有